上课之前和上课之后，我最大的改变就是我上台以后，我找到了自信。我不谦虚的说，那天晚上我觉得我主持的不错，我不次于那3位常上台的主持人。真的，这堂课可以说是在我一生各种培训和课程当中最有趣的一次。就是我发现说，这个真的是一个人人通过学习、通过练习都可以掌握的一个技能。因为我上了 public speaking 的课，他一愣，所以我说我现在人际关系特别好。我跟他说，我的同事、我的 team 都很欣赏，我觉得我跟我相处是一个很 happy 的事情。我相信我带到你们组以后，我会把你们整个组的气氛给搞活。我跟他这样说。从这个例子就可以讲，可以知道这课对我太有吸引了。我哪怕车子抛锚了 ，OK， 我还想一定要来。第二个其实给我印象特别深刻的呢，是要上去讲，讲完了以后大家的点评。哎，我觉得从那里边，我也从老师的点评和同学的点评里边，我觉得我学了很多很多东西。每次上课都是一个挺高兴的事情，是一个很 happy 的事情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下个星期23号，我有一个朋友的儿子结婚，我已经跟他父亲打招呼了。我说你儿子结婚呢，我要给你们做一个做一个祝福，做一个演讲。所以出来，所以我非常荣幸到这个课的话呢，认识朱老师，认识大家，而且有一个特点，大家注意到没有？就是说我们这个班上的同学，每个人都很有头脑。如果他没有头脑，他不能来 take 这个课。原来我是对当众说话是逃避的态度，因为我知道这是我的弱点。I'm not good at it, so 那就尽量逃避，能不说就不说。现在我觉得，上完这门课以后，我开始对这个 public speaking 感兴趣，然后也有这种 desire。3个多月下来吧，就觉得这门课是我大概上过课里面的最有趣，然后就是好像最 involved 的一节课。就是这个公共演讲这个课呢，就跟我等 bus 呢就很像，就是我们错过的这个课啊，已经20年了。但是最终呢，非常感谢朱老师呢，把他的 bus 开过来了，让我们有机会呢赶上这一趟bus。我们感谢我们的朱老师给我们引导，给我们实践的机会，也感谢各位同学的帮助。那就是我不害怕了，我就站在那，我这个演讲我就把它作为这表演，作为这讲故事，我不害怕，我克服了这种恐惧心理了。那么这次课呢，就是等于是在理论上给我们提高了一下，使我们能够明白很多的道理。这个课呢，我觉得真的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机会，学到了很多的这个技巧。所以希望就是这个课您能够今后继续办下去。我们感谢我们的朱老师，感谢我们的朱斌老师，获益匪浅啊！谢谢朱老师啊！非常感谢朱老师呢，把他的 bus。当然最要感谢的呢是我们的这个朱斌老师，所以这个非常的感谢那个朱老师开了。